心，然后吉宇本身也唱的掌声响起，所以他唱的也是有他的风格啊，吉宇的风格，所以又再次触动到我。佳佳想3688蔡淳佳一直在唱，然后电台一直播一直播，所以有感觉想要唱这首歌，回味一下我的童年时光。好好好 ，sorry 哈，讲太多了。不会，我很阿妈。阿公继续。OK， 阿公红过，来，掌声响起。
感动，感动，差一点，掌声响，眼睛在眼睛里面，没有啦，就这首歌是当你觉得很 depressed， 然后很就是感觉做什么都不对的时候呢，这首歌特别有感触，哪里碰一直做事一直碰壁很不顺的时候，坐了板凳坐那么久，这个。OK， 来吧 ，He thank God the job because he's the first time， 跟我们合作。你要习惯他的雷 ，Yeah， 雷就习惯了。今天，第一次，第一次，不用紧，不用紧，习惯就好哈，不用紧。现在把木，哎，等一下，讲的意思。吉他手，吉他手，你的木有没有？我们差不多来，要我完了，快。